来上迪玩哥哥被球合影了，此时妹妹的心情。小姐姐人还怪好嘞，机会都是自己争取的。好快乐呀！妈妈带我们来迪士尼啦，我看看疯狂动物城好不好玩？和朱迪尼克拍照了，太开心了！哥哥还和五虎一起跳舞，爸爸给买了嚎叫水，还真的会变颜色，喝一口嚎叫一声看看，真的有回应啊！然后你看妹妹就魔怔了。啊呜！家人们还记得乖乖上次偷看爸爸手机吗？看不要？对呀。哎，完蛋，我妈叫我了。哦，妈妈说的那些话你是否都记得，还会将她说的每句统统都略过，曾经的不想提，现在却不能经常的，才知道那是多快乐。没错，他今天偷完手机又被我抓包了，然后就大家都知道我的女儿特别会拿捏她的哥哥，但是你们不知道的是，其实哥哥也非常了解她的妹妹，偶尔的调皮捣蛋会让妹妹很生气。我再也不哄她玩了，但基本不用哄，一旦哥哥搭话她的反应最真实。妹妹说豌豆是手，豌豆是手。你看带点小情绪的扭动就是她最后的倔强了。哥哥我想给你肉，妹妹好不好？好吗？嗯，好的，真好吃。可无论哥哥怎样调皮，他依旧是妹妹心中无法替代的人。这人类幼崽也太可爱了吧，当有蝴蝶落到他手上，要怎么告诉你我多喜欢，陪着你不论白天或夜晚。你知道我有多想你。这生个二胎也太治愈了吧，当我带他在小区里玩，突然看见了哥哥。这生个二胎也太暖心了吧，当我做交代测试，让哥哥假装被困。我们骗妹妹假装过不去知道吗？开始啦，我看谁能过来。嗯，过来吧。来过来来。看那轻轻在那风中，好了，快快过吧，岁月没有过吧，快快过吧。哎呦，我们曾在这过来啦，分享你的
拥抱夜里的寒冷，这是你的温度。怎么办呀？妈妈救我！轻的走过那在风雨花丛中，每一点一滴带走是我心爱的梦。谢谢，是在那天空上最美丽的云朵。谢谢。彩虹最温柔的风，你静静看着我们最不舍的面容，像流星划过夜空，转瞬即逝的梦。劝大家谨慎生二胎，因为你上你哥后面躲啥去？我一训你，你就躲你哥后边，是不是？对，你就离这么近吧，看吧，不给看。不行。那可以起床。其实我的执着依然执着，与你无关，泪自行吸收。等你